讲到这方面通过，今仔雨势就真大，台北捷运的列车伫淡水站的时阵，雨破入来，车厢内面的涂骹拢是水。另外，这台铁内力到复工之间呢，因为这淹水淹超过铁基路，火车是无法度过，就启动伫公路接送，影响到5000多名旅客。那这桃园八地呢，有一个工人伫咧地下道施工，说雨水冲走，目前警消还阁伫咧找人。警消沿水圳水尾来回找人，早起10点外，桃园一直落大雨，就伫咧桃竹路甲永福西街交叉路口，一个工人伫下水道暗坑内做揽线工程的时阵，去互串流的水流冲去，人滚入下水道了后就失踪。那边太深了啦，该踩到底啊！消防局甲桃竹路的人坑挂拢拍开超吹，不过因为水真串流，研判可能冲去甲人溪出水口，沿水流持续伫找人。是不是有可能卡在下面？是有机会的，那我们会跟施工所这边做配合，再调查看看。市府劳动检查处技部到场进行职灾调查，初步认定业主无伫作业前设置防止劳工落水堵水设施，也无因应大水库直布设置专职警戒人员，下令随停工并被开罚。本处已责令施工单位相关作业场所停工处分，致劳工发生重大职业灾害，依法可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，并一科新台币30万元罚金。因为通地区落大水后，台铁内力站到复工站东西正线，捌积水超过铁基路，无法度行驶，今日启动区段公路接驳，一直到瓦近中道积水消退，7点53分才阁双线通车。停开期间影响23日厝5000外旅客。虽然路线搁再行驶，不过中立站车顶因为转折器淹水故障，西部主线列车持续慢分，树林站月台2边拢停靠等待调度的列车，区间车搁开始发车时间无法度确定，旅客敢来等。等很久吗？我那等很久了，1-2个小时。对啊，对啊。怎么办？这样我儿子开车来载我。回台北坐高铁往南走，只能这样子了。大水雨嘛影响台北捷运，旅客形容雨水直接射入车厢内，列车开行时阵真侪积水伫咧流，所有人随甲脚压悬。台北捷运是讲接到淡水信义线淡水站发生雨水破入车厢的通报，随出动清洁人员处理，营运无受影响。未来若是发生类似的情形，要研究调整列车开关门的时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